第五届烈雨追风机乡村路跑嘉年华一号在小金门的黄厝开跑，吸引将近300人报名参加，共同奔跑在金门大桥，欣赏落日的美好。烈雨乡体育会期盼参加的乡亲跑出爱，跑出健康。烈雨乡体育会一号举办2023烈雨追风机乡村路跑嘉年华活动，大小乡亲齐聚在黄厝社区活动中心前广场，进行活力四射的暖身操之后，奋力地向金门大桥的方向奔跑。因为今天刚好风势很大很强，然后所以说去的时候都是大逆风，啊回来的话一路顺风，我觉得以后可以弄个正式一点，然后有个拱门，这样对不对？然后有一点那种竞争的感觉，是不是更有 feel？ 嗯，更有感觉，对啊，因为一开始就没有引导车，所以到后面也是没有引导车，所以安全的问题我觉得也是要顾到。今天风很大，风阻吗？对。那你觉得今天这个赛就是这个路程觉得怎么样？路程哦，可以看到夕阳吗？很漂亮，对。但是今天的风很大，然后起跑的时候太阳很大，所以不过回程的时候很凉爽就对了。烈雨乡体育会说明，这一回的路跑路线从黄厝社区开跑，经过金门大桥烈雨端，跑到金门大桥的湖下端，再返回金门大桥烈雨端之后，回到黄厝社区，全程大概是 11.2 公里。我们被他海放才对，好不好？这很难跑耶。风，我觉得用走的跟跑的是一样快的。金门大桥的开通让今年的追风机路跑活动有了不一样的特色，跑者能在夕阳下吹着海风奔驰在金门大桥上，欣赏桥上的落日余晖，乡亲们都说越跑心情越好。